到你电脑上档案路径要是哪里。那它使用的是哪一个版本？我这边使用版本是预设，我这边摆 master， 所以你会使用到最新的 Android Open Source Core。那使用 master 有个风险，就是它不一定总是会成功，所以你可以考虑使用一些比较稳定的版本。OK， 就是 repo。那你会下载完，那绿光处就发到绿光处的文件，这样算下载完了。讲到这边，大家听不懂吧？不好意思，请问大家听得懂吗？要用虚拟机跑会不会很慢？用虚拟机跑会不会很慢？虚拟机跑当然慢了，相对慢。会慢到你说 build 一个要 build 个10个小时？应该不会，大概6、7个小时内吧，一个晚上，一整天，一个晚上。还有一件事就是说，用虚拟机的小缺点就是你没办法那么轻易的拖拉档案在你 Mac 系统里面。VMware 是有，但是有时候不是那么方便，因为你还是要打开一个 GUI， 然后把它拉出来。对，就像这种东西。对，那也没办法直接在 Mac 系统里直接打 ADB shell 之类的，你就要进到你的 VM 里面打 ADB shell， 所以变成说，因为到时候产生完会产生一个 emulator， 就是模拟器，那这个模拟器会是你自己生出来的 LSP 专案的 compile 结果。那这个 compile 结果呢，就是等于说就有一台手机在电脑里，你可以把你一些档案放进这台手机里面，那这边就会用到什么 ADB push、ADB pull 之类的工具。不过如果你是用VM 的话，那你就变成你要先把你，比如说你今天有个影片想放到手机里，你要先把这个影片 copy 到你的 VM 里面，然后再从或是从 VM 里面读这个档案，然后再把 ADB push 到你的 Android 模拟器里面，懂吗？好，那再来就是要 compile 它你需要确定你是 Java 8。那如果是 Mac 的话，你要确定你要用到自己装的 CURL， 因为预设 Mac CURL 不相容。那接下来你要选的你要 build 什么样的 image？ 那这边就很多选项啦。大家看清楚吗？看不清楚。这边的选项是这样的，LSP 有很多的，你可以 build 出很多不同版本的 image。那这边有像 ARM Engine、ARM 64 Engine， 然后 Mix Engine、Mix 64 Engine， 这些都是ARM 就是看你的 chip 是什么。那即使你电脑是 X86， 其实你可以考虑 build ARM， 没有关系。但是大家都是，我预设大家是 APP 开发者，所以一般的 Mac user 一定都有装那个 HAXL 那个 Intel 提供的 X86 加速器。所以如果你是 build X86 的，你的这个模拟器会跑得很快，差不多跟自己的手机没什么两样，比较大概2年前的手机一样。所以我这边推荐大家使用那个 X86 64 Engine 这个版本。那后面有几种不一样，像 Engine， 然后 User Debug 跟其他有一种 Release， 它们差别是说，它们提供的功能不一样。因为一般来说，如果我们今天是要开发，所以我们希望所有功能是全开，所有权限也是全开。如果你今天对你自己的手机使用像是你想要去改它的 data root data 下面的档案，它会用权限挡你，然后你就没办法去修改里面的内容。那是因为一般厂商他们出自己手机的时候，他们都会希望使用者不要有那种不小心的操作，把你的系统搞到坏掉，所以他们就有做一些限制。那如果你有在把手机 root 这件事 ，root 就是让你在某种程度上取得一些权限，可以去修改这些档案。那当然，你去改这种比较高风险档案就容易出问题，不要自己斟酌。不过我们如果你是报到这教学，那就会是使用模拟器。反正模拟器，如果你的模拟器真的挂掉了，没什么关系，你重新 build 一份就有了。你可以尽情的玩弄你的Android 系统。那除了下载完code大概40 GB， 那再 build 一份大概在30 GB。那根据情况不同，这个容量可能会增加，所以刚才说如果你需要电影卡的话，你需要准备100 G 的容量。这边有简单介绍3种 build type 的差别。那在 Mac 上，我下载这个 master 上的程式码时，它有些问题，所以我要重新修改 build 它。这两个刚好是我 build 到差不多2个小时的时候挂掉，我自己去想办法解掉的。然后去找一些资源解掉。那好了之后，你就可以编你的 LSP。
那你就会启动一个模拟器，就长这样。我会启动给大家看。build 完你的 LSP 之后，你可以在你的command line 下，对不起，这边有不会用 command line 的吗？基本上这边操作全部都用 command line。OK， 你就可以用 command line 启动一个模拟器，就是它。对，看起来如果大家在 1.6、2.2时代就写 Android App 的话，应该都见过这个非常不是很可爱的界面。对。然后就会开一台 Android 在你的电脑里面，那这个 Android 就可以任你玩弄这样子。让 Android 跑一会儿。这样就有一个很基本、很阳春的 Android， 这是你自己 compile 出来的。那它只有预设一些非常简单的小 app。compile 完就是这样。然后如果你在 build type 你选一些 mini 的，它就会是更阳春的。这是阳春到一个不行，这边按下去就看不上档案了。然后强烈打破。好，这样子你就可以有一个 Android 的模拟器。那因为这种都是 step by step 的，这现在要大家下载一份code下载6、7个小时不太可能，所以我就是快速跳过。那你刚好你 build 好了 image 之后呢，你就会得到一个system.img 的档案。那这档案其实你也可以用在你真正的手机上，不过前提是你在 build type 那边你要选对。那如果你今天你真的是拿实机，比如说你用 NESA 手机、NESA 平板的话，你可以把你自己的 image 烧入到这台装置上。这边烧入我们讲 Flash， 那它就是 Flash image。不要问为什么它叫 Flash， 就是英文过来时就叫 Flash， 我到现在还不清楚它为什么会用 Flash 这个词。有没有知道可以说明一下，为什么叫 Flash？ 就是把你的印象档烧到 device 上，有点像大家以前有烧过光碟啊，就是把一个什么虚拟光碟的档案烧到光碟上，那光碟就可以执行，或是把光碟上的东西烧成一个印象档。这个叫 burning。烧光碟那个叫 burning。哦 burning 那是embedded 那边的专用术。OK。对，它这边用 flash 是因为它是更新到那个手机的那个任务。OK。那 flash 的话，你需要用一些一个工具叫 fastboot。那 fastboot 如果你设定好环境，它这个command 就会存在你的命令列里面，就是你的终端机。那你可以直接用 fastboot 去 boot 你的装置，那就大概是这样。那这边跟大家讲一下，因为我刚刚有提到，如果你要开发，基本上都是用 ADB。那大家有用过 ADB 吗？有做个吐槽哈，有用过举个手好不好 ？ADB 真的在你的终端机打下 ADB 3个字。好，那我简单说一下 ADB 是什么。它全名是 Android Device Bridge， 就是它是用来串接你的电脑跟你的 Android 装置。那它有哪些功能呢？大家最常打的指令可能是 ADB 空一个 log cat， 那它就会把你电脑、你的 Android 的 log 全部都打印在你的终端机上。如果你今天你是用 Android Studio， 下面不是会有小框框，那边有个 log cat 吗？那个点开的 log cat 其实就是从 ADB log cat 里面把它捞出来的。对，简单看一下什么叫，给大家体验一下。这个就是 ADB， 这个就是 ADB。它不太
这个就是 ADB locale 哦，那大家可能会很眼熟，就是看到一些什么时间啊，然后 process number 啊 ，euro number 跟它的一些 log。那如果我们做一些，我们在我们的模拟器上做一些 SQL 就有对应的 log， 然后有没有？后面 log 在跑，这样子改。那在模拟器上做一些比如说 back 啦，点个按键，它这边就有 log。那他就跟你讲了它的模式。那这个 log 我们不只是写 AP 的时候会写 log， 如果你在开发 Android 的 framework LSP project 里面，你在改档案时，你也可以打出一些 log， 所以大家就会想见啊，预设的装置里为什么会有很多 log？ 那是 Android framework 打出来的。OK。那 ADB 除了 ADB locale， 还有 ADB push 跟 ADB pull。ADB push 呢，可以将你电脑的档案上传到手机里面，所以它叫 ADB push。那 ADB pull 呢，就是从手机把档案抓出来。那这边会用到一个功能叫 ADB sync。这个 ADB sync 基本上只会在你有设定环境的终端机里面生效。你一般平常在打不会生效。它的功能是这样的，如果你自己编了一份 compile 一份 LSP project， 那这份 LSP project 呢，你做一些修改，那其实你可以不用整份重 build， 你可以做 partial build， 就是比如说你今天你是改一个 library， 那你重新产生这个 library 之后，就会产生一个举例架档，就会产生一个点架档。那这个点架档呢，你其实是可以直接 ADB push 到你的 Android device 里面，那它就可以，然后你把 Android device 给重开，它就会采用新的架档。等下也会做一次这件事。那 ADB sync 呢就更方便，让你不用推它，因为你在 LSP 的 project 里面，你改了程式码，你重 build 完的程式码，其实它都有放重 build 完的架档，它都有放在它该放的位置。那因为它放在该放的位置，它就可以跟你 Android 装置里面的位置是有个对应，就是电脑会那个 Android 的环境会自动帮你做好。所以只要打 ADB sync 呢，你电脑里新修改的档案的 library 就会自动送到 Android 装置里面。那这边做个算有点有趣的给大家看。我们改一个档案，然后我们会 partial build 它，然后我们把它 ADB sync 过去。这边我们会改这个叫 build root IP 的档案哦。那我改这个档案之后呢，我这边已经先改好了，我加了一段字，有点反光看不清。我加了一段字，我用 log 点 i， 然后我打一段 tag， 然后我说 hello LSP。那这之后呢，这个档案我就把 Android 的那个我在重 build 这个档案跟它包含的 project。那我就会产生一个新的架档，我再把这个架档呢送到我的 Android 装置，送到我的模拟器里面，它就会生效。那这边做个今天在果汁咖啡就多加几个字好了。好，这样就有我加了一段字，就是果汁咖啡。OK， 然后我们接下来重 build 我们的 Android source project。那重 build 很简单，你只要打 MM 两个字就可以了，就是 MM 那个 MM。那你如果曾经成功的把整个 Android 的 project 都 compile 完成，你要 compile 完成看到 build succeed 为止。那在这之后，你就可以找到你任何 project， 你都可以直接用 MM 的方式做 partial build。某一些档案其实是没办法做 partial build 的，不过应该不会在我们讨论的范围内，像这就不说。大部分我们
预期要研究的一些档案，还有它的Android Framework 架构，都是可以用 Partial Build 来做的。对不起，有人不懂什么叫 Partial Build 吗？不懂。部分 compile， 就是如果你今天有10个 project， 那你最后一个 project 会在执行的时候使用到，比如说第3个 project， 最后一个 project 是一个执行档。那它在执行的时候会使用到第3个 project compile 出来的架档。那这种时候其实你不用10个 project 都重新 compile， 你可以只 compile 第3个 project， 你就会产生一个新的架档，你再把这个架档送到你要执行的环境里面，这样子你最后那个执行档它就可以使用到正确的架档。这样懂吗？就好像如果你今天你的专案你的专案有使用一些 library， 它是什么1.0什么东西的 1.0 点 jar， 你今天你要升级成 1.1， 你就把那个 1.0 点 jar 删掉，换成 1.1 的版本，这样就可以。那 Android project， 如果你是写 APP， 它之所以还要重新 compile， 是因为你产生的 APK 要把新的这个点 jar 档包进去，这样才算数。但是如果你是一般电脑系统在执行的话，这件事就没有差别，因为它是给你可能是给它一个路径，然后叫它在执行时去对那个路径找那个 jar 档，所以你只要单纯更新 jar 档就可以。那大家有理解吗？觉得有人不懂吗？有人懂吗？没人懂。好难过啊。好，那 build 就会 build 一下。这边会 build 有点久，那是因为我 build 的是 framework 点 jar 档。framework 点 jar 档是 Android 里面数1数2大的 project， 它关系了整个 Android framework。Android framework 就是包含你使用什么 activity 啊、view 啊、view group 啊，你所有几乎所有你在 Android developer 的网站上找得到 API， 绝大部分都来自这个 framework 点 jar 档，绝大部分还是有少部分例外，这是等一下再说。